大家好，我是夏云 Julia 夏，欢迎收听善良的一刻 One Kind Moment， 由执行制片人布鲁斯·韦恩·麦高伦 Bruce Wayne McCollum 创建的播客，在比心碎的速度更快的60秒之内，我们分享灵感，帮助您创建一个更友善、更温和的世界。我们相信，善良需要成为当今世界上最重要的理念。因此，我们制作了这个节目，每天为您的生活海洋增添一滴甜蜜的美好。享受这一刻。我想我对那些难以捉摸的寻找感到兴趣，生活和工作之间，以及同情心和竞争之间的纽带，总有一些东西你必须在最后找到，才能过上充实的生活，但很难找到。达米恩·沙泽尔。竞争有阴暗面，攀登公司阶梯是对愿意踩踏的人委婉的说法，也就是粉碎任何人或任何事物，夺取权力，并实现他们的个人目标。竞争也可以是非常有益的，我们可以通过互相挑战来提高我们的表现，我们也可以与自己竞争。竞争的一种表达方式是合作，它代表了通过协作努力，共同实现目标。各方都可以改进，并赢得胜利。一句仁慈的善言可以导致繁荣。感谢您的收听，请与我们保持联系，让我们一起有个小小的内心微笑和一颗充满希望的心。回头见。